今天介绍你一台市场市占率第1的车子。这台吗？它曾经是，不要看不起它，好不好？来，就是这一台2021年 Toyota CC 休旅车，平均油耗已经来到17，所以这台车呢，真的是让你省油省税，妥善率、保值性第1。现在呢，折旧你2x万4年车才折2x万，身为客家人的我买不下去啦。可是呢，它仅跑12000哦，跑那么少，好像又可以了哦。是不是可以？我也觉得可以。来，这台车呢的配备会有我们的摸门 iKey， 那这台呢是我们的深似黑啦哈。打开车门会看到它是双色配置。来，先看一下我们的里程，12591啦哈。我觉得它的车内的，包括它这个皮椅饰板，保持程度真的都还蛮漂亮的，好不好？方向盘几乎都已经是满配了，不论说是 ACC 跟车、自动刹停、车辆偏离一定都会有。原厂的萤幕、CarPlay 的设置，全车360环景恒温，抬头显示器、行车记录器哦。那 CC 呢？这台是脚刹，千万不要忘记喽。来带你看一下空间。我觉得不论说今天你是自用或兼家用，然后载家人载东西，其实一定都是绰绰有余的空间，好不好？那 Toyota 主打的是什么？超强的妥善率，开不坏的神车，保值性又强，省油又省税。把通风有了，又有空间了，好不好？后座打平的空间就是这样子，基本上这一台一样可以让你全额贷款带走，月缴只要8000块就有了。车辆不用怕，我这台车是1手的啦，免惊啦吼。车况很漂亮啦，你不论是车辆认证，不论是车辆保固，而且我保固可以延长到2年5万公里的全省5大起点。车况不用怕，有喜欢赶快私讯我小梦的官方 LINE， 买一台能遮风挡雨、空间够，可以让你赚钱，就可以让你省荷包、省油省税的车，你说不香吗？记得帮我点赞加关注，拜。